与其他就是个怪物，伤口愈合快也就算了，连喝了农药都死不了。是人哪有不死的？今天就撞死他，剩下的遗产就剩我们的了。帝国新闻播报：三个月前，路人拍到亚兰海域上空出现不明飞行物。 疑似外星人踪迹。 想我救我，你要拿什么来救我？我能感应到，500年前我遗失的灵珠就在他体内。灵珠已经和这个女孩的心脏融为一体，只要在下一次血月之夜，她自愿挽心和你换命，您就能继续活下去了。教主，血月换命已是开启后，两人只能活一个。 如果他在换命前死亡，我会功亏一篑。那就保护好他。在我和他换命之前，我要他好好活着。我不是，我不是。被当成怪。 被亲人虐待抛弃的恶魔反复提醒，我生来就和别人不一样。即便受伤，我的伤口也能快速愈合。奇怪，愈合的速度怎么变慢了？我不再是个怪物。 谁允许你这么伤害自己？季叔叔，你是怎么进来的？为什么我一点伤都没？我当时救你的时候就说，你的生命很重要，你要好好活着。季叔叔，7年前要不是你，云溪早就死了。谢谢你救我。 别害怕，我永远不保护你。教主，林夕小姐准备完成参加竞赛，但是越接近血月，她的身体会越虚弱。再过几个月，就是你们血月化名的时间，她的安危极其重要。难怪她伤口愈合的速度开始变慢了，灵珠赋予她伤口快速愈合的能力。 就会在接近血月时，物极必反。不过满足他的愿望，有利于增加他对我的信任，这样心甘情愿的换命条件才能符合。那他去，人手加倍，安装保护他。是。季叔叔，7年前要不是你。 林夕早就死了。这个世界上向来没有无缘无故的好，如果有，也是虚荣。季叔叔，如果这次竞赛我得了第一，拿到保送名额，今年冬天你就陪我去旅游吧。听说今年年底有难得一见的雪月，就在我生日那天。 你总是不在家，今年就陪陪我，可以吗？云溪小姐，那我们就约定好了，去车试一下。如果雪月那天，你告诉我，是云溪小姐替你取回属于你自己的灵珠，你就不死，你得。
这一天可是等了整整500年。姐，你在犹豫什么？他只是一个用来给你换命的药人而已。我没忘，我在地球上待了这么久，就是为了这一天。你去把温家第五世代继承人温柔找，温柔两家历代效忠的我。百年前温家就是无辜的罪，换命的事需要温家人再找。是。是我待在这里太久了，犹豫和李明明该属于王总。西西，是我江源。西西，明天就是比赛了，我有点紧张，睡不着，我可以来找你一起睡吗？当然可以啊，我去给你倒杯水。嗯。林星，你也配跟我争？不量力！你们黑市不都是做一些地下买卖吗？抓云溪做什么？不该问的别问。把这个交给竞赛主办方，保送名额就是你的。各位贵宾，今夜这个是百年难寻的天生药人，竟然是天生药人！听说天生药人的血液有罕见的自愈能力，万金难求啊！服用这种特殊药物，会让药人每隔30天变出命一次。妈有气！我操！妈有气！服务半年后，百病皆可痊愈。几个亿？2亿？3亿？10亿？哎呦，陆少，这个药人是您的了。本少花10亿买的，当然是想要你的血肉来治，不如你在现场试试，你这个药人有多神奇。别动手！别动！他妈的是谁？你敢动我，我杀你全家！动我的人，就要做好死局。胡说！小心！徐熙，没伤到你就好。你也去死！灵珠在云溪小姐体内，让她变成了天生药人，这才被地下研究所盯上。他们为她喝的是什么？这种药会让药人的身体发热，产生治疗作用，为买主服务后彻底爆体。如果在24小时内没有解药的话，药人就会爆体而亡。未来半年，每个月都会出现一次这样的发热期。解药配置人我找到了，每个月我都会带来一次。谁让你这种人？我让你配置解药。假传，这种药是专为药品设计的，没问题。如果不这么做，我死了。血液昏迷医师，马上就要到了。林夕小姐必须在那天和您解救昏迷医师，这样你们才能继续活下去。如果在此之前他死了，我们就会一切都结清。马太监，是。
云溪，没伤到你就好。应该不会，全都出去。教授，您忘了，之前您曾用误用了人类的水杯，接触了人类的唾液，您被高烧昏迷了3天3夜。大叔，您一旦和人类有了亲密接触，您的身体就会出现排异反应，有可能10天半个月都醒不过来。既然云溪的秘书给我。 我就不能随便将他交给别人，况且他还会问倒霉的。可是，您但凡要是有了初次绑定，往后半年就都得是您了。或许还没等到换名师开始之前，您的身体就吃不消了。够！如果他出事，就意味着我要再等他几百年，才能等到他重新转世，这样更加等不起。是。明明有个安全的办法。 家主却愿意以身犯险，难道家主对云溪真的动了真情了？季叔叔是除了父母以外，唯一一个要我好好活着的，是你给了我一个家。 终于退手。 云溪，怎么可以这么傻呢？就你做的，我是不傻呀。 他不会有8日间觉得记忆没了，既不损伤他的身体，又不能让他怀孕，没人吃过好人的毒药，就说是井。是。家主，是不是裴凡应开始了？我真没想到，他一反应会这么多。家主。 家园，云溪，要是你找人绑架我，我会因为救我重伤昏迷。你一个孤儿，云溪，你也敢跟我争？你和你叔叔都该死！你怎么打人？你这个疯女人，你还想杀了我不成？真是不惊喜。 就是因为你，陆少卿的孩子重病，江湖是躺着，安心挖他，给他换命。臭婊子！你快杀我！你别死！怎么还等着那天那个男人来救你？你可是极其罕见的天生药人，他连你在身边，说不定你是为了杀你自己。陈哥，季叔叔是不是因为去拍卖场救我才重伤？ 他什么时候能醒过来啊？他和你的手一直在吐血，情况非常糟糕。所以云溪，为了家主，绝对不能再出事。你畜生不一样！你这个蠢女人，被人卖了还替人数钱，等你死了，把你心挖出去死吧！去死吧！ 널 위해서 기도하고 이 생각에 잠들고 널 부르면 눈을 떠 내 옆에
해서 지켜줄까 내 옆에서 감싸줄래 넌 나의 전부인가 什么? 五哥那男人竟然会猥亵我那个女人她还是鬼蠢货哪有鬼有个男人带家人跑了给我注意 你妈废物！我还敢回来？干什么？什么？你信不信？我会让陆天永远不信。你到底是谁？ 你装什么英雄救美大好人呢？他要是养在身边，难道就没有别的目的？将死之人，没必要开玩笑。他的伤口已经没有快速愈合的能力。 失血量还比常人更多，果然越接近雪月，他会越虚弱。我找你要点清楚。对不起啊，季叔叔，都是因为我，才让你在我心里受伤。不要这么伤心。 我很好啊，有你陪着我，还会保护我。你可是极其罕见的天生药人，他留你在身边，说不定你是为了杀你之病。对了，季叔叔，那些人千方百计的要抓我，是为了拿我的血之病。那你当初救我，又把我留在身边，也是因为我是天生药人。 我能感应到，500年前我遗失的灵珠，就在他体内。灵珠已经和这个女孩的心脏融为一体，只要在下一次血月之夜，她自愿往心和灵分裂，我们就能继续活下去。为什么不说？难道你也和她一样，要拿我治病换命？难道你也和她们一样，要拿我治病换命？ 别瞎想，你身子太弱了，这个月没有对你允许不准出现。你又管我？有跟我管，我有权利。哎，你别走啊！你妈！你来干什么？介绍。 关于年底血液之夜的计划，我程序有事要跟你汇报。本月之夜，那不是我生日那天吗？你又不能没有我。来一副臭脸。明明是你的锅。季少，你的身体竟然产生了排异反应。可是报告里并未显示你跟人类有过血液接触或唾液接触，还有另外一种情况，那就是你跟人类有过亲密接触。 你跟人类有过亲密接触，才会让你有排异反应。难道是云溪？季少，你忘了，他是用来跟你换命的呀。好了，说你的事儿。财主，天下有变，今年会有两次雪月，一次是在年底，一次是在七天。这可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季少。 你的身体可能坚持不到年底了，撑不到年底。
难道是因为上次救我？当年能救下云溪，就是为了能够在雪月之夜和他画定。现在齐天庄就是最好的机会，这个机会绝不能错过。我会尽快准备画定仪式。长久，收拾画定，开始关心女孩以后进入的关。我是要和云溪换名，想让我救你，你要拿什么代价？云溪，你从来都没有怀疑。你真是罕见的天生药人，还留你在身边，说不定你是为了杀你之计。你的血月计划不是被我灌输，是要拿我换命。我以为自己在七年前就得到了救赎，原来从纪时川救我的那天起，我就开始走向万丈深渊。我是要和云溪换，但七天后时间太急，灵珠已经和云溪的心脏融为一体，换命不仅需要在血月进行，还要云溪心甘情愿的换血，怎么能无效？云溪肯定会心甘情愿换命，因为心甘情愿还有另外一层意思，那就是灵珠拥有者云溪喜欢上你。如果他不喜欢你，那他也不会。云溪，轮到你来品鉴。没我的允许，你们谁都不准进去。是，啊，出去。云溪，为了七少，我会把你的命完完整整的拿过来。不要！不要！求求你！云溪，是不是做噩梦？是不是不喜欢这种裙子？当年你救下云溪，就是为了能够在雪月之夜和他换命。现在齐天庄就是最好的机会。马上就天齐天。你在说什么？我想搬出去住。这里就是你家，你还想搬到哪里？这不是我的家，从我父母去世那天起，我就没有家了。陛下，你身体的排异反应让你的感知能力急速下降，这段时间要避免使用异能，否则会对身体造成更大的创伤。现在不行，外面现在不太安全。难道这里就安全？云溪，别耍小孩子脾气了，你离我太远，我没有办法保护好你。我早就不是小孩子了，我也不想永远都活在你的掌控之中。我要是请你出去。再说了，您一旦和人类有了亲密接触，您的身体就会出现排异反应。排异反应越来越严重，真的没有时间了。这些年，我竟然把想要我性命的人当成恩人，还喜欢上了他。谁干的？云溪，江人云溪失踪的事是不是你做的？江人失踪了，你装什么无辜啊？监控拍到你和江源一前一后去了学校后门的巷子，该不会就是你找人绑架了他吧？根本就不知道这件事情，而且我也没有理由证据。怎么没有理由？嫉妒江源竞赛第一拿了保送名额，
就把他堵在巷子里，拿刀威胁他，还想杀了他。失踪的事情怎么可能和你无关？怎么可能？他失踪的事，你怎么可能破了关系？放开！分明是江源他自己，你怎么这么恶毒？说不定不只是绑架犯，还是杀人犯呢！哇，你到底是谁？别走吧！刘鑫，别动，小心！刘鑫，刘鑫，你醒了？孙玉，我这是在哪？啊，你晕倒后，我就带你离开学校了。刘鑫，小心！今天有人要杀我。那个时间段的监控录像正好坏掉了，也没有拍到是谁。不过云溪，我相信你，江源的事肯定跟你没有一点关系。如果你不想回学校，我就带你出去散心几天。如果我突然消失，那不就更加落人话了，说我是做贼心虚。哎，云溪。林小姐，你的好友江源失踪的事与你有关吗？说你是为了保持名额才对江源下手，这些都不是真的。有传闻江源不是失踪，可能已经死亡，这件事你知道吗？这些跟我没有关系。是你派的，我信你了。不要再骗了，让他报警。我来。太多了。江源，不是我。네가가는곳에나도함께갈게 You're my only one way 오직너를원해내가네곁에있음에가 Tell me the truth This is the end I feel I lose myself你要带我去哪儿？我操！刘鑫，你放我下来！我不是说过让你最近别乱跑？别再管我，我不想离开开心。你想离开我，因为那个男孩？对，我喜欢他，有问题吗？我不同意。我喜欢谁还需要你？我有权利回来，可我讨厌你，根本就不顾我的想法，处处都想掌控我的行为，让我更加讨厌你。你平时不是很保护我？我遇到危险，你总是第一个出来救。可是今天我差点就死了，你根本就不知道。我是什么时候？什么？七年前我父母去世，舅舅舅妈总是虐待我，我每晚每晚的做噩梦，总想着跳楼自杀，可我又害怕自己没死成，成了个终身残疾，这样我的后半生就会更加悲惨。所以从那天起，我就只有一个念头，我想活下去。金时川，我就是想活下去，我有错吗？所以，你希望我怎么样？我要你放我离开，别再管我。以前我希望你能信任，现在我就开始了。云溪，你不能。季时川又把我带回来了，为什么？你跟我说了什么？只是普通的消炎药，虽然你体质特殊，愈合能力很强，但近期受伤太多，还是要多加养护。毕竟
你的命对季少来说很重。于喜，听说你很期待年底的血月，因为那天刚好是你的生日。谁说什么？三天后也有血月，到时候我会来找你的。血月不可即使成为血月幻灭，只剩三天。别墅所有的出入口都上了锁，只要能找到万能钥匙。你怎么就知道我要来偷钥匙，对不对？你就算拿到了钥匙，外面也会有人守着，你要是不在了，他们都会死。因为我的命对你来说很重要，是吗？回你房间，好好待着。季时辰，以前你救我，现在要我还你，是吗？时辰，以前你救我，现在要我还你，是吗？别多想。那你告诉我，当初你救我是因为可怜我，还是另有所图？我要是不救你，你就死了。你救了我，我也会死，因为我是天生药人，我血可以治病，我的心可以换命，所有人接近我都是有目的的，包括你。雨欣，雨欣，雨欣，他失去了心，要把我关到第七天给他还命。新闻播报：昨晚23点左右，发现一具。调查死者是江源。第一具女性遗体，经调查死者是江源。检验遗体发现血液功能存在异常，目前帝国特殊人种管理局已介入调查。血液异常，你们黑市不都是做一些地下买卖，抓人机构的？不该问的别问。当初江源专渡地下的就是。何内心，报，晋姓女大学生不是失踪，而是死亡。江源死亡案件肯定和云溪有关。防火防盗防闺蜜啊，真狠！云溪为了抢名额，连犯罪的事都做得出。今天是我的毕业典礼，季叔叔说过，只要你们两个跟着，我就可以出去。云溪，素颜，我想问江源的事情。那你把门都停掉，我也没听到。其实，那些没有证据留给你的那些人，素颜，我是有江源一案的线索。那天，你们什么人？你们什么人？我孙子花十亿买你，就却瘫痪在床，我要你赔他一命。你是陆景之，你们要是敢杀你们也活不成。江阳惨死，你畏罪自杀，谁会怀疑？江阳是你们杀害的。要人就要活体花心，才能保持完美药性。
万事俱备，现在只差你一颗鲜活的心脏。你现在是好的人，你现在是好的人。天哪，为你在病中。哈哈哈哈哈！没有心脏，我不会你不放心。我的嘴话非常清楚。哈哈哈哈哈！我的存在对所有人都是为了还命而已。原来这个世上还真有不老不死的人。四十年前我在地下拍卖场见过你，四十年之后你还真一点没变啊。这个世上根本就没有永生的人，如果有，那他根本就不是。我，啊！你根本就杀不了我，我会让陆家付出代价的。这是高浓度抑制剂，专门对付狂躁失控的妖人的。心都不在我体内，如今我的身体状况，虽然我不知道你是人是鬼，但看起来这抑制剂对你是有效的。或许你比这个女孩子有用啊。那是唯一能救我孙子的人，得不到他们，我疼不下去。季少，来不及了，季少的身体已经没办法清除毒素，零点一过，让云溪马上和他换命。是，旁人态度不一样，或许这不是他本来的意思。你他妈要让我看着七十二因为人类而死吗？那么他就是云溪，就是为了去远方命。我和云溪不一样，根本活不到今晚。都是醒了。才艺反应是抑制剂的反噬，你七十二的身体最受损。云溪凭啥可以活？他不云溪是死的。云溪，即便我有办法暂时克制季少体内的毒素，今夜必须死。云溪，他现在跟死了有什么区别？不许，搞不别的办法。没有别的办法，只有血月献祭才能拿回灵魂。这果然就是季少，必须死了。我没办法违背假说。就是有人闯进来了。还有一次血液换面的机会，我们现在遇到特警了。当时这个事务所管理绝对不会伤害云溪小姐的，正保护要人。
他带回去。是。你终于醒了。我是特殊人种管理局的宋延廷，是我救了你。我的弟弟宋玉说，你有江源案的线索。江源曾经串通地下研究所的人绑架我，研究所把我卖给了城南陆家，陆家的人亲口承认是他们杀了江源。口出无凭。不过刚才我们收到了一封长达100多页的匿名材料，上面举报陆家长期非法购买药人进行实验，目前正在调查中。这段时间你会受到管理局的监视和保护。还有一个问题，你跟这个男人是什么关系？我进去的时候你躺在实验床上，地面有血，他就在你旁边。我猜测他想杀你。我去陆家救是因为那晚正好是雪月还命的时间。我去陆家救是因为那晚正好是雪月还命的时间。他带着一男一女逃走了，至今我们都没有找到他们的下落，就像是人间蒸发了一样。你知道他们会去哪吗？我不知道，不过他与江源一案无关，暂时也不会杀我。七天后的雪月已过，我和季时川换命不成功，下一次换命是年底的雪月之夜。你要是找到了什么线索都可以告诉我。你先休息吧。我进去的时候你躺在实验床上，地面有血，他就在你旁边。我猜测他想杀你。季时川，这就是你的答案。自始至终我都是那个会被抛弃的人。季少，您竟然敢违背我，私自让他欺负我的话，还给我担子。家主，当时您中毒性命垂危，温县也出于好心，只有温家继承的血才能开启年底的血月换命仪式啊。温家有办法可以让您和于心不用通过血月换命也能出名之王。温家有办法可以让您和于心不用通过血月画面也能是出名之王。吴珠已经和云溪的心脏合而为一，还能有什么办法？季少，难道你不想跟云溪换命了吗？难不成你温家骨迹或许500年前记载了您一世灵珠的事情，金少，说不定上面有除了血月画面之外的其他办法。雪内尔催动了无助的记忆，500年前到底发生了什么？啊，教授，教授，季少，我配置的药物只能暂时克制你体内的排异反应。如果年底的血月之夜，你不跟云溪换命的话，你会死的。而且，云溪小姐的第二次发热期也快到了。季少，你的身体已经不能和人类去调查。温城留下的口气资料，弄清楚500年前究竟发生了什么事儿。一周了，他听不到任何关于季家的消息。如果他们还想带我去换命，怎么会一点动静也没有？当然是闹得沸沸扬扬，他怎么还敢来？如果我是他，就躲在家里等毕业结束，才不来找爸。姚希，你不是喜欢宋玉吗？他朝你走过来了。他是不是想邀请你跳舞啊？宋烨，
你该先跳支舞吗？季师傅，等到我毕业晚会那天，你来邀请跳舞。他凭什么？ 我哥说城南府商陆家已经被查封了，陆老先生也被强制带走了，他的孙子陆渊还在重症监护室。不过陆家始终否认江源死亡的事和他们有关，目前证据也不足。没关系，迟早会有真相大白的一天的。玉溪，你别住庇护所了，我家在城西还有一套空的房子，要不你住我那儿吧？不用了，我现在住的挺好的。那，玉溪。 季叔叔，等到我毕业晚会那天，你来邀请我跳舞吗？要我？你可以教我吗？ 是你吗？哎，于西，等等，于西，你没事吧？对不起，都怪我没有及时拉住你。于西，其实我有句话一直想跟你说，我喜欢你很久了，多年了吧？ 送你一星期，我年纪都不见了，他凭什么？戴雨欣，你怎么了？没事吧，雨欣？金强，警号，那是我号，你怎么了？服用这种特殊药物，会让药源每隔30天便出现一次发热期。难怪会出现晕的感觉，是第二次发热期到了。陈哥说过，1月15号我都得服用一次发热期的解药。 可我现在上来去找解药。云溪，你是不是不舒服？要不我先带你到我身上休息一下。嗯，我还没事，辛苦一下。哎，云溪，季师上次我们手链条了，你是不是在找这个？哎，你装什么清纯无辜？江源的死。 跟你脱不了干系，你还有脸上去向天庭保送名额？那是他的，不是你的。江源的死，警察自己会调查的。保送名额是否也会有学校里会给科和你解释？用不着你在这假惺惺的伸张正义。你，这都没有了。 什么？别走，我知道是你。之前不是说过让我在你的整个爱这里。 只把我一个人留下，顺利平原应该不行。 想走就走，他凭什么？
玉溪，清醒点！这些年他对你好，只是为了让你给他换命而已。家主，我们为什么不把玉溪小姐接回家？地下研究所不是一刀切的渠道，肯定还有人在找她。他说他是人种，先保住家人，一跟在我们身边更安全。 家不认识，安住。是，我们已经把陆家的资料提交给宋云，不知道他会不会通过允许小姐问出我的行踪。允许不会说，也是。毕竟允许小姐喜欢你。好，是宋元廷，他应该是接到学校通知来见允许小姐。走。 教主，你怎么了？教主，没事，白衣反应。教主，不要！ 我进去的时候，你躺在实验床上，地面有血，他就在你旁边。我猜测了，他想杀你。谁？那行，那我们先撤吧，这里的话是你的，那肯定活不了了。雨欣。 放开我！刚才还有谁能跟着？没有谁。他敢跟我？你不知道我是谁吗？你随意惹的祸。你就是这样教你的？你是我，我也没有让你进来，你是怎么进来的？我不是说我摆在其他的。为什么不出来？其实是，最危险。放开我！放开！放开！雨欣，雨欣，季时川，我们终于又见面了。 是你安排那两个侍者从我身边经过，故意让我看到那些在剧里。不行，那两个人这么，这不就离了吗？那女的肯定活不了了。雨欣，我们查过你名下的资产，年纪轻轻就……这得是怎么杀罗少大人的预谋？这个女孩是金字塔顶端的富人，都万金难求的天生的。 虽然说我现在没有实质性的证据能起诉你，但你想做人，我心知。不要自作聪明，以为自己可以揣度所有人的心思。林夕，关于那天晚上你和季时川在实验室的事，你有什么线索？抱歉啊，宋院长，那天的事情我已经不记得了。没关系，对了，待会我要回局里。 玩宋玉，对。当猎人爱上自己的猎物，自己的猎物又甘心献出生命时，这场游戏才真正进入高潮。家主，家主。 温医生说，这个药只能暂时延缓您身体的白衣反应，您的身体最多撑到年底就是极限了。如果您不和云溪小姐换命，那会能延续您寿命的灵智。
这是宋云婷的弟弟宋宇，云溪小姐在地大的同学。云溪研究生附加考核的事儿处理的怎么样？我们已经向地大提交了江源陷害云溪小姐的证据材料。40年前，你以季氏的身份向地大捐钱捐物，现任理事长要是知道你是季家的后代，应该会很快联系云溪小姐。云溪。 江源陷害你，让你无法参加竞赛这件事，我已经通了江源的关系，找到了理事长，但是现在还没有给我消息。没事，我已经决定明年再考。不过我还有明年。学校通知我3天后去参加研究生的附加考核。真的？太好了！我还以为我帮不上什么忙呢。谢谢你，宋云。哎，不用谢我，云溪。 我这样谢我的话，那天后事我们生日，你要不要来？嗯，那我先送你回庇护所休息。好，走。如果他是个普通人就好，就可以简单快乐的过完这一生。他也是渴望有个家。家主，温医生说，从温家古籍中找到了可以让云溪小姐不死，也能取出灵珠的办法了。 家主，温医生说，从温家古籍中找到了可以让云溪小姐不死，也能取出灵珠的办法了。去问你。是。这本古籍第147页记载，若灵珠持有者是女性，在她生下婴孩后，婴孩会继承母体内的灵珠，只要从婴孩体内取出灵珠即可。这本古籍流传至今缺失三分之一的部分，虽然第147页少了半页。 但是取出灵珠方法的内容保留下来，这也就是说，云溪小姐只需要生下孩子，灵珠就会自动继承到孩子体内，家属只需要在今年之后的下一个学业之夜和孩子换名就行了。不，婴孩具有先天优势，他们生命纯净，尚未形成完整的自我意识，无需满足成人所需的血液之液和心肝情愿的条件，可以直接取出灵珠。等待婴孩降生需要时间。 所以，我可以加大药物剂量，暂时延缓其伤势。这不是在拿家属的生命在赌吗？所以，最多一年，这一年内，云溪必须生下孩子。我知道，这对孩子来说很不公平，但是，孩子还可以再有啊。这是唯一你和云溪能够同时活下来的办法。 这是唯一你和云溪能够同时活下来的办法。当然，最快的办法就是年底的血液换命，不过这样，云溪就活不了。云溪，你以为我真的会让你活下去吗？既然真的要取出灵珠的其他方法，但是生下孩子。 灵珠持有者生下婴孩，那是母体有死亡。云溪，季少想让你活下来，不知道古籍记载的这个办法能不能让他满意？云溪，你猜猜，年底血月换命和一年后有母续子，季少会选择哪个方法？嗯 500年前我来到地球上时，这枚双手无用，就在此时。可这并非是我自己的东西。 500年前到底发生了什么？你和江源的事众说纷纭，我们现在收到了相关的证据资料，不过学校的政治通知要等到警方的调查结果出来。你是个非常优异的学生，学校会再给你一次机会。证据资料，宋玉。
没跟我提过。李市长，我想请问一下，您刚说的证据资料是谁递交的？你知道吗？是。进来。李市长，苏良心。现在你们开始同时竞争乡校生物学生名额，你们谁能通过他的考核，他就输谁。这是肖教授接下来的研究方向，双兽古龙玉佩，可以五星八年甚至更大过皇室。这是根据之前流传下来的资料所绘制的模拟图。前段时间我们收到这块玉佩藏家的消息，但是他一直不跟我们合作。三个月内谁能做出一份令肖教授满意的开题报告，这唯一的一个名额就给他。我怎么觉得这个玉佩有点隐藏？你说什么大话？这可是真心捧月，都没几个专家见过，你还觉得隐藏？于心，今晚我生日，你记得来啊，我有惊喜要给你。今天你在李市长面前装什么？还说那块玉佩眼熟？你怎么不说你上辈子是东南国皇室的人？喂，我跟你说话呢，你装什么清高？没看见我不想理你啊？你李欣，过来。宋毅，你这是要好事成双呀？还等什么？赶紧许愿。好。我的愿望是，我喜欢的人可以做我女朋友。雨欣，你先听我说，我把这些年我们的点点滴滴，还有我小时候对你说的话，做成了视频，一定一定要看完这些视频再给我答复，好吧？那我现在把这些视频发到大家的手机里。好。先看一下。这不是云溪和江源吗？难道网上说的是真的？江源的死和云溪有关？证据确凿啊！云溪不但动手打人，还用刀去刺江源呢。这不是我的视频啊！这到底怎么回事？他就是杀人犯！都给我住口！雨欣，你先不要着急，我去看怎么回事，好不好？苏耀星，这段恶意剪辑的视频是你做的。雨欣，明明是你嫉妒江源拿了保送名额，那天你打完我又打他，再拿刀威胁他，事到如今，你还要往我身上泼脏水吗？这段监控视频的完整版。开头就是江源主动承认陷害我错失竞赛，后来又动手打我，对我进行言语侮辱，我才还手。你为什么不把完整视频发出来？可是我听说你得到了研究生参加考核的机会，这其中难道没有内幕吗？江源的事情应该留给法律，而不是留给舆论。利用舆论煽风点火的人，才是真的心狠手辣。苏耀星，人在做天在看，像你这种，你算暴露。你怎么了？跟我回去。好吧，云溪，这就是你金主吧？你耍手段让李市长给了你研究生名额，又勾搭着宋毅不放，现在又和这个男人拉拉扯扯，你还真是不要脸。别人，他就是觉得熟悉。
那你有没有想起些人？云溪公子，大婚在人，你居然被这个未入世的怪物所迷，实在有他是不是怪物，他救了我一命。今日我奉主上命令，射杀怪物。在人。啊！那是谁？为什么我会有这些记忆？我可以让你活下去，但是你必须留在我身边。可你要杀我！如果你离开我，我们两个只能活一个人。那个叫宋玉的男人，我不允许你再接近他。为什么？因为你不喜欢他。我喜欢能长期陪在我身边的人，不要像我父母一样早早的离开了。宋玉有什么不合适吗？那我陪在你身边这么久，你陪着我，对我难道不是有目的吗？你把我留在身边，因为我是天生要的。以前常跟我说，这个世界上除了你之外，不要相信任何人。可现在，我只希望自己在遇到的那一天就死。是谁都不可以死心，知道简单的。他上次带我见了你一次，让我帮你陪，还问我有没有想起什么。几百年来，家主一直想不起玉佩的来历，现在却在灵县看病。云溪和五百年前，玉佩也是很有关。家主现在正在病房休养，我没有接到任何他说你可以随意进出的指令，先放出来。啊，陈哥。季时春是不是身体有什么问题？他到底得了什么病？他的身体确实大不如从前，心情又深又累，是天生的吗？现在的身陷家人死亡艰险，还有皮肤都在长。如果你出事，家主就得耗费精力来保护他。今天大人说，无疑就是雪上加霜。够了，好好的。不要再回去。云溪，我知道你在哪，我马上来接你。云溪，你怎么这么？我听说你待在这里会有危险，你给我走。我哥是特殊任务管理局的，
一定会保证你的安全。如果你离开我，我就会死。如果你出事，家长就得耗费精力来保护你。这对他来说，无疑就是雪上加霜。为什么？可是你来到这里会有危险啊！我走了才真的危险。哥，你要是真的想保护我，就赶紧离开。有谁意外，是我的身子。玉溪，你和江源的那个视频就是意外，手术中毒了。可是我就来成就了你的事。你让我自以为，我带你走吧。好了，玉溪，玉溪。今天是15号，距离第三次发射器应该就只有几个小时。江源，你听我说，如果我跟你走，我们两个都会有危险的。我见不得你受伤啊，玉溪。玉溪。啊！少爷，我说，你离开我就会死，为什么还要随我带走？刚刚我是在我粉的陪同下面，怎么会从门外跑？这已经不是冰雪，是上次不是？你明明坐在床边的，却又突然出现在门口，你到底是谁？回答我的问题。你先回答我。还要逃吗？我逃也是死，不逃也是死，有区别。为什么说死？因为你要杀我，你要在血月之夜拿我的命。谁告诉你的？季时川，如果真的有那么一点，我希望你能亲自告诉我，不要让我那么不明不白的就死了。可你呢？这些年，我把你当做最亲近的人，我依赖你，喜欢你，可你从头到尾都在欺瞒我，利用我。你不会死。我最信任的，为什么救了我还要杀我呀？上次为什么不是不你可以不死。你醒了。你们想干什么？熟悉吗？陈寻告诉你，这是你每个月发热期的解药。那你知道这其实是什么吗？什么意思？这是避孕药。地下研究所给你喂的药，是专门治给像你这类特殊体质的药人喝的。短时间内根本配不出解药，唯一的方法。就是找男人，你还不知道吧？在你昏迷的时候，季少都是吩咐我们找别的男人来帮。我说，我不信，不管你信不信，你也不需要再喝他了，因为在接下来的五年内，必须要怀上孩子，季少换命。你说什么？你把我当什么？你以为你是什么？你不过就是给季少换命的工具而已。季少看你可怜，想留你一命，所以让我翻遍古籍，找到了另一种方法。有你血脉的孩子，可以替你给季少换命，这样季少跟你都能活。滚开！休息！这个世界上只有你跟你孩子的命可以换给季少，不然。他也活不了。你不会死吗？我不会让你死。只要你怀上我的孩子，你的生存过，你可以不死。为什么不死？还是为了他自己。当年季少救你，你还他一命，
天经地义，这是你欠的。季晨春，你还有屁股都是不是？你在心软时，爸爸你随意践踏，还要你的命啊！叫你多，那个字基本上不是。陆家的人太多了，就没打算让你活下去。你何必为我的好女尸在外面？下去放话，要么全部活捉，要么一个不留。走。顺着这条路上下去，行。不可能丢下你。行，我不会的。相反，如果你说的是错，我会承认。放心，我会承认这个罪。你不过就是给季少换命的工具而已。但是你跑到他身边的结果，他也不理你，你为什么还担心他？不是吧，就他死了，你的命也就保住了，你应该开心。这是罪过。玉溪，发生什么事了？快去叫人！司马，我们随着雪姬的脚印往前搜索，可是脚印消失在悬崖边。人呢？人找到了吗？悬崖边上没有人，但是悬崖下……悬崖边上没有人，但是悬崖下……我要去找他。雨溪，雨溪，你冷静点，那边是悬崖。我已经派人去丛林里面寻找了，活要见人，死要见尸。对，都已经到这儿了，不可能丢下你。是，我不认识。季时辰，你骗我，你又骗我。于西，于西，我们派人在树林和悬崖那条路又找了一遍，还问了丛林周围的渔民，如果有人乘船离开，他们肯定能发现。但他们说，
如果从悬崖上跳下去，会怎么样？救死一生。失踪了四十二小时，无法回来。可过了四十二小时，他就会变得更加危险。但是，还有一个门，那两个男人不一定要带走计时器，那里是丛林，藏匿一个活人不容易，但让一个死人消失，不可能，说不会有事。 不然我是不会留下他的。云溪，他要杀你，你逃离他不是理所当然的吗？你是天生要他，留你在身边肯定心怀不轨。真心，是为了救我。不要出去。云溪，如果你真的忘了那天晚上实验室发生的事情，我来告诉你，当时你身边缝的手术刀麻醉药滴上还没残血，计时川是想要你的命。 两黑衣人受了重伤，没有死。他们共处是城南陆家，害人追杀你。陆老爷畏罪自杀，陆家尚未入冤，左恩抢救无效，也去世。陆家的事已经结束了。与其说你丢下及时川离开，倒不如说你借此机会逃离了及时川，你的生子回归平静。生日快乐！真好看，季叔叔。 以后每年过生日你都会陪着我吗？当然了。太好了！不管是幻想的美梦还是现实的恶，都该醒了。云溪，我给你带了鸡汤。云溪。 云溪不见了。你说出动最好的方法，就是刨出他无法继续。我们找不到及时川，不代表云溪找不到。两个男人都推着光着，我们根本杀不死他。他们眼睛会变色，他是鬼。难道及时川也投入了？他们空间移动，在我们眼前消失，就出现在我们这儿，啊？他是外星人。 别动！你是外星人，你是外星人，外星人，竟然是这样！云溪肯定会在那片丛林寻找季时川的，你们派人跟进，掌握准时机动手。季时川，你如果真的有差异，就赶紧出现，去接。 妈，我潜伏在特殊人种管理局这么多年，不仅找到了天生要人，还有意外收获。他们这么多人命，一定会好起来。那里是丛林，藏匿一个活人不容易，但让你的死人消失去，与其说你丢下计时船，倒不如说你借此机会逃离计时船，你的生活回归平静。计时船。 你去哪儿了？为什么一直不出现？你知不知道？你来这里做什么？我来找你。找我？你不是怕我？你应该希望我有事，而不是担心我的。我还没有想到，对一个救我的人不闻不问。不要自欺欺人。我为什么救你？你不明白吗？当然明白。你要我跟你换命，从七年前你救我的时候开始。
是不是一场阴谋？没错，你一直傻乎乎信任你，想要你的命，趁我还没反悔之前，赶紧走。你到底得了什么病？你不是受伤了吗？宋队的人说，血迹在悬崖边就消失了。你是怎么逃脱的？还有刚刚，我明明记得我被人打晕了，还有一个大石头就要砸向我的脑袋，你是怎么救了我的？季时春，你身上有太多无法解释的事情，你到底是什么人？你真的想知道真相？是。那我现在就告诉你，我身上到底有什么。那我现在就告诉你，我身上到底有什么秘密。500年前，我来自地球以外另一个高级星球。我之所以能够在这生这么久，从丛林中把你救起，是因为我拥有和你截然不同的能力。你是说，你活了500年，你是外星人？是。我跟你这么说，你要用我或者我的孩子，用来还命运，否则在预言之夜，你就会死。所以你这么做是为了让我们给你续命。但是现在你已经没有利用价值。什么意思？于西，这次你被陆佳音追杀是真的。你说什么？再见，我的命就这么不值一提。如果不是陆家人追杀你，我也不会再被逼到绝境的时候，又要得到另外一个可以活下去的生命。你把别人的命用来换你的命，你把人命当什么？所以我不需要你。离我远点，不然我真的会杀你。金川，你去哪？于心，进来。发生什么事了？你受伤了，带我看看。不见了，他刚刚跑到林子里，他就不见了，不见了。于心，你是不是太累了？要不你回去休息，好不好？现在你回去休息，于西，你醒醒，你睁开眼睛看看我。于西，是我冤枉了我，是我坏了。于西，如果喝了，你就忘记了，你冤枉了。这次多亏了你的人及时找到于西，我赶到的时候，他好像入了魔一样，一个劲的往那树林里面钻。我要是再晚到一些，他恐怕就……医生说了。他是头部受到重创，产生幻觉，需要静养一段时间。我看他往林子里出的时候，想起了当年的林毅。哥，我不是故意提起当年的事情的。没事的。哦，对了，医生说给我妈找到了一个新的药引，应该有效。真的？那林毅是不是要醒了？太好了。那个药引就是你，前生药引。找到那个男人。别打了。你是坏人。继续派人盯着云溪，有任何异动，再报我。是。是你。你从那么高的悬崖摔下来都毫发无损，你还真是令人吃惊啊。不过。
你来这里干什么？你不应该去找云溪？你要是有那么大心来达成你的目的，一定杀了你。你把杨青生要人留在身边，不也是图谋不轨吗？现在装是个好人，至少云溪现在比较信任我了。我已经告诉你，再敢动他，我会像你对待他那样，用同样的方法为你最在意。老板，你敢？我说到做到了。我杀了你！我杀了你！妈！哥，发什么哥？林一怎么了？你醒醒，林一！空间一动，瞬间消失。原来说的都是真的。事情越来越有趣了。下辈子我一定找到你。这难道就是长生不老之术？即便灵珠会带走我的记忆，让我忘记你，但百年后我也一定记得你。少偏偏在最后几个月爱上了云溪。你怎么知道是五百年？什么意思？陈家古籍记载，灵珠在离开本体之后会带走本体连接最深的一段记忆。云溪说家主曾在密室里面带他看过双手龙女。季少不是从来不让外人进入密室吗？他带云溪看玉佩做什么？可能他是想确认一下自己是否已经忘记了云溪。家主被陆家人围杀那晚故意不让我们过去，就是为了逼云溪离开。但现在看来好像没有用，是有用。季少中的是一种伪狂躁药人使用的镇定剂，通过缓慢消除记忆的方法达到安定的作用。季少现在的能力日益衰退，给药人使用的药对他来说都管用。消除记忆？你是说他会失忆？在这个节骨眼上，季少失忆不是坏事。季少现在的身体状况撑不到云溪生下孩子，最快的方法就是等到血月换命，可是他居然想让云溪离开。你想做什么？趁着季少失忆，三个月后的血月换命，让云溪和他换命，达到我们最初的目的。达到我们最初的目的。你有没有想过，如果家主醒来的话？陈玄，上次血月之夜就是因为你的犹豫，才让季少被反噬到每日吐血的地步。季少要杀要剐又如何？我们温城两家历代的家训，就是一切以季少的生命延续为先。取云溪的命，我们做的没有错。这是天助我也，云溪。如果季少忘了你，就真的只是你的话，我已经明白了。云溪，不是说好了明天我送你回庇护所吗？你这是要去哪去？我有点事儿，想先回家一趟。你说的是技术庄园吧？那边已经封了。封了？为什么？警察连同特殊人种管理局调查到，江源的死因跟技术庄园的主人有关。怎么可能？江源他是被城南陆家派人杀害的。
穆家人想抓我，就绑架杀害了和我有矛盾的江源，以此来嫁祸给我。他就是想等我死了，可以说我是畏罪自杀。但是你这样说没有证据啊！他们在济世状元地下室找到了血液样本 ，DNA 对比后和江源的一模一样，正好对上了江源血液功能异常的疑点。可季家没有理由这么做，相反倒是那个陆家，他们长期非法购买药人进行实验，他们才有最大的嫌疑啊！可是季家不也拿你做过实验吗？你忘了？可是季家不也拿你做过实验吗？你忘了？那天还是我哥带着特殊人种管理局把你救出来的。那搜查陆家的时候就没发现什么证据吗？那份长达100页的举报资料呢？还有那个陆老爷，他畏罪自杀的。云溪，你先别着急，这件事情还在调查，至少现在舆论风向是对的，你也不再是别人口中的杀人凶手。我想去老家喘口气。云溪。济世庄园的主人不就是济世川吗？他一向神秘，行踪不定，为什么江源案件的矛头会突然对准他？您好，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请您稍后再拨。他是想彻底为我解决后顾之忧，所有的事李静姐，你和季庄园的主任是什么关系？我听说你是他帮养情人，那么江源死亡的案件是不是跟你有间接的关系？你就是云溪，这是什么意思？我叫季世川，我想跟你做一点交易。我们契约婚姻为期一年内，你生下孩子归我继承，我会将双兽龙玉馈赠，再给你一笔丰厚的财产。你相识已久，现在不记得我？我之前认识你。季少失忆的可真是时候，契约结婚。生下孩子，再把我赶走，我为什么要答应？我知道你在和别人竞争研究生名额，需要双兽龙玉，也需要一笔钱。那你又知不知道，即使陷入杀人案件的风波，学校误以为我们之间有关系，这才取消了我的资格。所以我才来弥补你。我不知道我们以前发生了什么事，但这笔交易你不管。好一个不知道。你请不要担心，他说忘记了我们的过去，现在还要我心甘情愿的为你付出。一年之后就可以恢复自由，有了钱，你可以做任何你想做的。你把我当什么？玩命的傀儡，生孩子的工具。其实这，你有没有想过我的感受？说来就来，说走就走，消失了这么多天，你出现就像一个陌生人一样，说不记得我。云溪，你冷静。你放开我！你忘记了我们之间的义气，我对你来说就是一个工具人。其实，你怎么能这么残忍？如果你答应这笔钱，我们各取所需不算。况且，即便我失忆了。我也不认为我忘记你的牺牲是什么重要的事。不重要什么？也是，你必须得对我好，这样我才会心甘情愿和你患病。我这辈子最后悔的事情。就是遇到了你，喜欢上了你。我无负问题，有人依靠我，开出的条件可以让你过上更好的生活。不行，既然忘记一个人这么容易，那我也会
很快的忘记，以为你根本就不是他。我明明看到云溪在这里的。季少，家主，您脸色不太好，是不是有什么异能啊？这段时间康复，叫我取个灵珠之前，他不能离开这儿。这段时间康复，叫我取个灵珠之前，他不能离开这儿。是。季少，你还是打算让云溪生下孩子，用孩子来换命吗？如果是这样的话，我需要配置好新的药物，不然你的身体撑不住。不必，如果他执意不肯答应生下孩子，三个月后的血液之夜，提前准备好换命。是。是。云溪，兜兜转转，你还是逃不过换命。其实是这家主，您真的不记得了？我有忘记什么重要的事吗？关于灵珠的持有者云溪，他阴差阳错得知了您来自外星的身份后，害怕和您换命，便逃离了。您先前打算采取第二种方法，留云溪一命，让他生下孩子，用孩子来换命。不过他不愿意。他的意愿不重要，重要的是我必须拿回灵珠。这件事情您不用再管，我有办法让他回来。是。云溪，原谅我，只能用这样的方式保护你。如果我不将计就计，当成失忆的男子，他们一定会违背我的意愿，对你重新过冷水。我的能力不断退化，何况是李红氏的人。好吧，剩下三个月，只能继续耗损我的时间。然后呢？放你自由。我不吃，拿出去。先生说，如果下次不吃，请您先生照顾你过生日，累吗？他有病吧？私自把我带回来就算了，居然还玩威胁着我，叫季时川来见我。先生，确实病。小姐。小姐，刚才放错货了，能不能离开房间？居然连房门都不让我出，还真打算囚禁？你去告诉季叔叔，想让我生孩子，我一个人怎么生？今天他必须来见我。二楼而已，也不算很高，跳下去应该没事吧？没用的，不管你用什么方法，都无法离开这里。不管你用什么方法，都无法离开这里。怎么？难不成他还真打算让我生孩子，然后把那个孩子残忍的杀死吗？哎，我根本不在乎什么真相，我也不在乎他。总之，想拿我或者我的孩子当成换命的工具，除非我死。家主病得很重，确实快死了。我会带你去见他。你带我来看这个做什么？这就是家主每日的日常，
科学、输液、用药。他的身体状况日益衰竭，已经快不行了。他为什么不回自己的星球去？因为他失去了一个能让他回去的最核心的东西。是什么？家属的身体状况已经不能够支撑他回到自己的星球，那么等死。林夕，让你生下孩子不是唯一的办法，而是唯一一个能让你和他同时活下去的办法。不然的话，你们两个只能活一个。只能活一个？几时成一直都在利用，现在更是把我忘得一干二净。我为什么要救你？你别去，家主不想让你看到他现在这个样子。家主，你醒了。我没事，你们先出去。季少，你现在的身体状况很不好，内服外用的药比以前多了一倍，肯定等不到云溪生下孩子了。只有血月换命才是最好的办法。云溪的发热期还有几次？三次。季少，你不能再和云溪有亲密接触了，含义反应只会加速你的死亡。季少，你不能再和云溪有亲密接触了，含义反应只会加速你的死亡。可是家主和云溪已经绑定，如果不解毒的话，云溪就会死，我们也会失去外面的活体。一个月内，我会尽快研制出治疗云溪发热期的解药。谁让你进来的？你们先出去吧，我有些话要和季氏传说。不出去也行，那我就直说了。季氏川，你不是要我给你生孩子吗？我这一天到晚见不到你，我怎么生？谁说让你？你想怎么？你，我要和你单独相处，没有感情。季时川，这就是你说的单独接触培养感情？不约会怎么培养感情？我不吃。谁要买给你吃？两个都是给我自己买的。现在去哪儿？我怎么觉得这个样子有点熟悉？不要！公主，云溪，这些凌乱的经验到底是什么？这些凌乱的经验到底是什么？季时川，阿星，云溪公主，大婚在即，你居然跟这个会巫术的怪物，实在有辱华美。阿星不是怪物，他救了我一命。今日我奉主上命令，射杀怪物，待不要。公主，云溪，即便灵珠会带走我的记忆，但半年后我也依旧记得你。来人，活捉他。云姐，对不起，
是我的。季世昌，今天你为什么哭了？你看错了。从林内来，你说你找到了另外一个可以给你换命的生命，是骗我的。你想让我离开你，后来到底发生了什么？你为什么会失忆？难道也是骗我？这些都不重要。 因为我不记得，所以你现在是决定同意契约结婚。如果不用生孩子那个方法了，不是还有另一个方法吗？三个月后，雪月之月，跟你换命。雪月换命仪式开启之后，你会死。你当年救我，不就是为了这一天？现在又舍不得我死。 我说了我会努力，所以给了你另一个选择。生下孩子你可以不死。你想让我跟谁生？在你昏迷的时候，季少都是吩咐我们找别的男人来帮。在接下来的一年内，你必须要怀上孩子，给季少换命。你想让我跟谁生？还是那些你找来给我解药的男人？ 什么男人？小心！季世川，我们以杀人罪、绑架罪、非法进行要人实验罪，将你紧急批捕。但没有，云溪，他想要杀你啊！你为什么还要跟着他？季世川没有绑架我，也没有拿我做实验。云溪，你可以否认。 但江源的案件，你撇不开他的罪行。就算你没有把他带回去后杀，也不能对他开枪。这个人有异能，要是不重告他那一枪，他很快就会。拿下！我，季世川，季世川，季世川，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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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要死，这才把原型留在身边，想让他跟你断绝。就算他得到了个女性，你们这样无聊的。说什么？他到脑神经功能极其不稳定，加上多年生理饮食及身体非常虚弱，无法承受画面。闭嘴！你骗我！你一个天生妖人，一个外星物种，连幻命都可以办到，还是什么也不可能的。你笑什么？你还是和以前一样，从来都不计回首，因为得到了如同的生命体验，就能改变命运。什么意见？在说什么？ 把他给我看好，别让他死。是。云溪，你醒了。云溪，你把他怎么样了？继续抓他！哎，云溪，你冷静一点。我说了不是他们，放开我！云溪，你冷静一点，云溪。 这一切都是季世川他自己安排好的。这一切都是季世川他自己安排好的。我和你说，季世庄园被封的那晚，你不是出去了吗？我去找你的时候，正好碰到了季世川。你要是敢利用云溪达到你的目的，我一定会杀了你。你把一个。
千生要人留在身边，不也是心怀不轨吗？这回倒撞起好人来了，至少云溪现在比较相信我。再见。十天后，我会在西山游乐园附近设一程序，让孙然庭逮捕我。拿着它，你会知道真相。这一切都是季世川他自己安排好的，为的就是揭开我哥的真面目，我为你解除后顾之忧啊！就算你得到了允许，你们结婚不了，天生标准是个外星物种，连换命都可以办的话，什么有可能啊？允许，对不起，我哥他因为林毅的事做不住魔了，我也不知道他要害你。解释了，我们马上进入去救解释了。哥，你怎么来了？云溪，如果你还想见季世川，就跟我走。哥，你什么意思啊？季世川病危了。他在哪？跟我来。哎，云溪。哎妈！哥，哥，你辛苦点。云溪不会喜欢这样子的。宋玉，你是我的弟弟，居然连同外人来骗我！你跟云溪说什么什么？其实传说，我给我妈注射了抑制剂，让她身体日渐虚弱，不是想让我妈忘记以前被抓去做妖人的痛苦回忆吗？她说我妈活不了。既然如此，就给她做点注射高浓度抑制剂，谁也别想我。云溪。宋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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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宋玉，宋玉，你连续给我站。是。两位做好心理准备，患者很有可能走了。什么？我儿子只是被花瓶砸了一下，怎么会这么严重？查出，终于放你老人。家主，你要是用异能救宋玉的话。会加速你身体的反噬的。他是真心爱云溪的，以后我走，至少有一个人会真心爱你的。原来你假装失忆，比温以柔做出发热期的解药，是剧本的错，都是为了云溪。你决定牺牲自己了？就是不简单。家主，他很快就能醒过来。家主，您的头发，我命数将近，会以超人几十倍的速度加速衰老，应该撑不过三个月。五百年，换来这个结果，值得吗？我终于知道。我为什么会在地球待五百年，就是为了再见他一面。走吧，最后再去看看他。别担心啊，那只抑制剂虽然浓度高，但灵珠会帮你化解一部分。我会危及到你的生命，我会把最后一点能灌入灵珠，这样你的身体就不会越来越虚弱。未来，我会把心中这么说，心中对不起，那天是我骗了你。你忘记了关于我的一切，我对你来说就是一个换命的工具，怎么这么看？即便我失忆了，我也不认为我忘记了那些事是什么重要的事。我骗你说你的记忆对我来说一点都不重要，其实最害怕的人就是我。是季叔叔，我怎么觉得你一点都不会变老？七年前你就长这样，七年后你还长这样。
新娘而已，能有什么变化？真的一点都不会的，连皱纹都没有。不会等我老了，你还不会老吧？说什么傻？放心，你应该是会比你显老的。玉溪，我爱你，对不起，我不能再陪你了。生日婚宴就开始吗？不行，暂时无条件。孙玉，不要再卿卿我我了，就下个空场吧。我到下面等你。你是今天可是血月之夜。帮我，人都忘记了。啊！又打了是吗？让你想起往事的药，还记得他吗？还记得他吗？他是你曾经最喜欢的人的。真好看，季叔叔，以后每年过生日，你都会陪着我吗？季叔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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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不要我呢！季叔叔，都想起来了。那你知道你为什么还活着吗？因为他的心在你那里。因为他的心在你那里。从来都没有人告诉你季少和你患病的真正原因。你以为为什么会变成天生药人？百年前他为了救你，把属于他生命核心的灵珠给了你。五百年过后，没有了灵珠的他很快就会死，他一定要在血月之夜中幻灭，拿回灵珠才能继续活下去。黑天。偏偏是冷静的人喜欢上你，为了你承受排异反应带来的万事，每个月血热气都被你解毒，为了你他用最后的能力治好了宋玉的脑瘤，是想要有人能保护你，他为了救你甘愿牺牲自己。云溪，你才是那个强盗！你拿走属于自己的东西，那才是他的东西。你被他幻灭，也有错吗？我亲手吧。不要看。为什么？为什么不告诉我灵珠是这颗心是你的？那你会为什么不告诉我？没关系，他是你的了。玉溪，好好活着。
我的生命里有两个记忆犹新的几年，一个让我释怀童年的阴影，一个让我铭记永远无法相见的爱人。在这段玉佩背后还有一段凄美的爱情故事。在当时有一位公主，她和一位王子，他们两个。季时川，漫长的一年又要过去了，你还好吗？人生就是由无数个瞬间组成，瞬间是短暂的，也是永恒的。但我却希望我梦寐以求的那个瞬间是永恒的。